我叔父的干爹是堂堂的司礼兼掌印大总管兼东厂提督的魏忠贤魏公公。大帅坐。你只认得魏大人，魏大人不见得认识你吧？哼，可惜啊，魏公公不但认得我，我还当面认了他做干爷爷呢。来人，给我拖出去斩了！打！你们打！抓住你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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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抓陈开，陈开，陈开，果然料事如神，果然来救我们了。陈开，你们凭什么抓我呀？我是丁大人侄子，我干爷爷是魏公公，你们参见皇上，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